们的主耶稣基督，曾像那因寡妇的泪水动了怜悯之心，他使他的儿子复活了。西欧多尔将军啊，住在一位黑托斯当地的世世代代的百姓都看到了你强大的力量。当你数紧腰的时候，你杀掉了巨龙，就是孩子们的索命者，你救出了寡妇的儿子们。你记着心作为盔甲，有一生灵作为宝剑，从而击杀了撒旦穷凶极恶的巨龙。西欧多尔将军，你是公义的奋斗者，又是勇猛的战士和刚强的胜利者。在他身上应验了先知所说的话，你践踏了毒蛇还有妖怪，向殉道士致敬，向勇敢无畏的英雄致敬，向英勇奋战的西欧多尔将军致敬。英勇奋战的殉道士啊，西欧多尔将军，请为我们向主祈求，愿他宽恕我们的罪。